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主要的降雨的区域是以西半部还有澎湖地区为主。那我们预计在大部分的地方都有局部性的大雨或是豪雨出现，尤其是在高雄的山区、屏东的山区，我们还是不排除累积雨量会来到大豪雨等级的降雨。在澎湖这边已经有出现13级的阵风，我们预计随着台风逐步的北上发生强风的区域呢也会逐步的扩大。我们预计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随着台风逐渐的北上，在澎湖地区将会有14到15级左右的阵风出现。而另外是在云林、嘉义、台南的沿海地区，我们也不排除会有13到14级左右的强阵风发生。台风中心通过的地方，我们也不排除可能会有更高的阵风出现了。大家晚安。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4号台风丹纳斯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这个台风目前已经来到台湾海峡南部，离台湾相当的接近，预计今天晚上到明天的上半天将会是台风对台湾带来最显著风雨的时刻，提醒大家要特别注意。我们从今天晚上8点的卫星资料可以看到，台风的位置目前已经来到了澎湖南方，大概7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而七级风暴风半径是150公里，因此暴风范围已经涵盖了彰化以南、台东，当然还有澎湖地区。我们预计这个台风未来会持续的往北东的方向行进，大概在深夜的时候会通过澎湖，并且逐渐的由台湾的西部的海岸线逐渐的北上。我们不排除在这一段时间，假如台风的路径稍微偏东一些，很有可能会在深夜前后的时候从台湾的中部地区登陆。那这一段时间，无论这个台风有没有登陆，这一段时间都是这个台风带来风和雨最为明显的时候。过去这几个小时，随着台风逐渐接近，风雨的状况也越来越明显，包括了在澎湖的东极岛已经出现了13级的阵风，另外在台南到高雄、屏东的沿海也有9到10级的强阵风出现，另外是在台湾的东方，目前这边有一块强对流，这边的云系呢也有一些发展的状况，在通过台湾东北角的时候，也为当地带来了10级左右的强阵风。而除了风的状况变得比较明显之外，下雨的部分的话，也和今天白天有所不同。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可以看到，在台湾的南边这个比较有螺旋性的云系发展的位置，这个就是今年第4号台风。那我们可以看到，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台风眼周遭的比较厚实的云系也开始影响到南部跟澎湖地区。时雨量的部分，在稍早澎湖已经出现时雨量超过50毫米，另外在台南、高雄这边时雨量也来到30毫米以上，已经开始有短延时强降雨的现象出现。我们预计随着这个台风中心逐渐的接近，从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这段时间，台风北上的过程当中，在西半部都会有短延时强降雨发生的情形。而另外，在今天原本白天降雨比较明显的东半部地区，随着风向逐渐的改变，东半部这边降雨会有逐渐减弱的趋势哦。那在过去这几个小时，是在基隆北海岸这边受到强对流的影响，也有短延时的大雨出现。所以，我们从未来的降雨趋势图上面可以看到，随着台风逐渐的北上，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主要的降雨的区域是以西半部还有澎湖地区为主。那我们预计在大部分的地方都有局部性的大雨或是豪雨出现，尤其是在高雄的山区、屏东的山区，我们还是不排除累积雨量会来到大豪雨等级的降雨。到了明天白天，随着台风逐渐北上远离，整体的降雨趋势有逐渐的趋缓，但是北部地区雨势呢还是就会稍微大一些。要到明天晚上台风更加远离之后，整体来说雨势才会有明显趋缓的状态。而另外我们要提醒的就是风的部分了。刚刚有提到，在澎湖这边已经有出现13级的阵风。我们预计随着台风逐步的北上发生强风的区域呢也会逐步的扩大。那在图面上看到的是红色的部分，就是比较容易出现强风，甚至到紫色、深紫色比较剧烈的风势出现的地方。我们预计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随着台风逐渐的北上，在澎湖地区将会有14到15级左右的阵风出现，而另外是在云林、嘉义、台南的沿海地区，我们也不排除会有13到14级左右的强阵风发生。台风中心通过的地方，我们也不排除可能会有更高的阵风出现了，所以要提醒今天在西半部的朋友，以及包括澎湖的朋友，要特别留意这个台风的动态，并且要做好防台的准备。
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就是台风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那现在主要是在澎湖跟云林以南开始有出现明显的强风以及豪雨。那我们预计今晚到明天清晨会是风雨最大的时候。台中、彰化跟南投还有桃竹苗是随着台风北上之后，预计下半夜开始风势跟降雨的部分也会就变得比较明显一些。另外是在包括了基隆、台北、宜兰这边的话，也是会持续有一些间歇性的阵风跟阵雨的状况。那除了台风影响的部分之外，其实在全台各沿海以及离岛都会有一些较强阵风发生了，所以前往海边活动还是要注意安全的部分。所以最后要提醒大家在这段时间就是台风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提醒大家要做好防台准备，提高警觉，那随时要留意台风的最新动态。以上是今天晚上的台风动态说明。